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关巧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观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凭何论，功过对错正己身，君临天下尘世宴，想善佛恶鉴世人，伏虎降龙加邦阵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冲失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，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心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意诚显灵，二目守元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服应，手提合同指开怀抱，精忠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土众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拆扣平定，网两邪魔渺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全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至理，物事明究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利，展扬道义大道流行，换物丧志换人丧命，戒除日欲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名门暗骗，狡诈偷黑欺哄如梦，彼贱若小此权欲善，以富压贫利令自分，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演越快都毫不留情，凭藉功绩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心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此衰尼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长困真人，黑己尽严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聪，全养省察心存慧敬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粗浮躁气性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色暗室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惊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发酵白水一生洁清，名不相察直不近诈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正以修身，与汤罪己结咒罪人，不信义说行无偏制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帝临凡界飞鸾显化，修身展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但改不有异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人孝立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泽民德风，曾子三省克足剔己，黄香枕襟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哭足生笋孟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归业，老少皆能采衣如亲，家有父老不立危墙，安身立命普渡奉行，
爱亲不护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为孝忠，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颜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俗礼，妇德有四，鸡长鸟兔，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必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识贵中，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，益有利己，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势，志同道合，愿立道宏，军人神忠，国有精强，君霸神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，以化暴戾，修礼陈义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复兴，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诞辰，不污德品，朕歌代旦，精进不懈，范颜直谏，唐有魏征，今时古月，今月古人，举世混俗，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，坚如金刚，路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，日月悄悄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，烈火纯蒸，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，星斗为以，万世长存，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，首扶一城，孟子信善，四端之法，心别义利，二生大功，其为器也，配义与道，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，苏武困狐，历十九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，饮雪吞煎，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，丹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，忠臣义守，佞臣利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，莫武木将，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忠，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九泉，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长人品，将秦包拯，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，老祖金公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义心，功长只系八卦芦荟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相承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轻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，大节不如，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道则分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，真修道，只修己严律，
丝毫不苟念法言行，是切或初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今不垂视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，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传承必有感应，虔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，心欢体伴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全心，妖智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遇灾情长，遵经孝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愿者饥厄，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虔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吾气二气精忠，唯独吾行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，阴灾密忽十叩首。